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末。如镜流灵含宝月，我今劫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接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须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过蓝银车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则空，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妄心，取真理。取舍之心成巧伪，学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勿涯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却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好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
入海算沙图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涅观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矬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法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蒙童顽皮达。只知犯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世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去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慢进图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古隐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0救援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
保佑乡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乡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周美惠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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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恩各位前贤后学学习到此，各位点传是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